而美好的一天从捕捉这些大公鸡开始，一把按住正在发力的翅膀，将养殖100多天的大公鸡捕捉一大半，把它们塞进事先准备好的竹笼里，直到装满2个竹笼，一起带到花鸟市场进行出售。在回家的时候，还购买了大量鹌鹑的幼崽带回农场。现如今，大美的养殖的大公鸡越来越庞大，待几个月前破壳而出的小鸡已经全部长大成人，并且头顶戴着大红鸡冠，这就给农场的剧情造来的不安。他们会为了食物而打起来，严重影响鸡群与和谐。而且这些家伙不仅不下蛋，而且吃的很多。于是大美决定卖掉一部分，提前准备好的2个竹笼，还装着像往常一样慢慢靠近鸡群。当他们没有准备好的时候，大美突然抓住他们，转身把他们塞进竹笼里。由于大美从小就一个人喂养，所以防备心不强。转眼间，她抓了2、3个，刚被塞进笼子，才意识到这一次以后可能永远不会回来。但是逃出来就没那么容易了。大美用竹条封住竹笼口，转身去抓下一个，直到第1个竹笼塞满，去下一个鸡群的地方。手脚麻利的大美，只要被她盯上的目标就会抓到。公鸡们是惨了，但母鸡都会躲起来站在坡上，直到所有这2个竹笼都装满。大美捕捉完毕，鸡卷的门才关上。回到房子里，拿起市场上必不可少的工具，穿上钱包，戴上遮阳帽，用扁担捡起这2个沉重的竹笼里的大公鸡，一步步有节奏地赶往市场。今天刚好是星期天，花鸟市场今天也开放，人流量也是非常的大。今天的花鸟市场有大量的甩卖活动，还有人利用音箱放着 DJ 的歌。大美还是选择了一片空旷的草地。对于卖鸡鸭，大美已经很有经验了。首先，她在空地上打了一根木桩，然后用绳子把鸡腿绑起来，另一端绑在木桩上，这样她不仅可以看到自己卖的大公鸡都活泼健壮，没有病态，而且方便顾客更好的选择。在大美把鸡全部安排好之前，立马就有一位客人上前询问价格。如此美丽的大公鸡现在不容易找到，个个都是膘肥体壮，而且还是在山上溜达的鸡，以山上的杂草和昆虫为食物，从来没有吃过饲料和药物，纯天然养殖的大公鸡，时间不长也吸引了很多人来看选择。更有经验的人伸手去摸公鸡的速度，一摸就知道早上有没有喂鸡。当然，大美也不是奸商，她早上空腹抓鸡，没有给他们任何食物。经过这样的验证，她证明了大美的诚实和可信度，所以大家都选择开始买，有的一下子买了2只。随着旁边的主持人的声音越来越大，大美的贩卖也接近了尾声。虽说只有10来只，但所赚来的马内也非常的多。时间不长，不到1个小时，10几只大公鸡都卖光了。然后收拾好摊位，拿着竹笼打道回府。随着离中午的时间还早，大美决定在花鸟市场转一圈，看看有没有自己喜欢的东西。在市场的边缘，大美看到了一个卖鹌鹑的商人。当他询问价格时，大美发现并不是贵，这些幼小的鹌鹑吃的不多，女人也是非常的喜欢，应该很容易养活，而且鹌鹑蛋的价格也相当可观，所以大美干脆买了几十只幼小的鹌鹑。挑选的时候感觉停不下来，一直在抓，直到把老板的盒子装满为止，这才心满意足地向农场走去。一路上都在思考，心里大致有了养殖鹌鹑的地方。到达农场以后，先把鹌鹑放在阴凉的地方，利用空闲的时间把它们搭建一个窝棚。位置就选择了在以前猪圈的地方，先把这个地方打扫干净，环境是优选的之一。打扫完毕之后，差不多把需要的材料都全部搬过来，接下来就把4个角挖出深坑，再利用木桩把它们深埋里面，利用铁棍夯打结实，而脸上也露出了汗水。很快的将4根立柱搭好，再铺入下面的地板，用原木简单的固定出一个简易的框架。接下来就利用铁丝网开始进行铺设包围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在大美的手巧精灵下，一个合理的布局就搭建完毕。最后再铺上彩钢瓦，这样可以给幼小鹌鹑的遮风挡雨。接下来就可以小鹌鹑放入新家，让它们适应新的环境。